深圳国际家具展呢，它本身在这些年做了很多大量的尝试。最早期的时候，我们是基于设计本身的价值去讨论的，从我们能看到的那一部分，尤其是产品的外形、颜色和材质。但后边我们在讨论过程当中呢，发觉其实产品底层逻辑以及内核才是最核心的。到了近几年的阶段，其实设计也在升级，它像一个弹簧一样，它是盘旋不断的上升。当然，在上升之前，它会有一个下降的过程，但那也是势能积攒的过程。如果我们把文明的发展变成一条时间线的话，把传承看作是过去的技术，那么技术的发展是一直都没有停止过的。我们从发展一个持续性的角度来看待设计这件事，因此就才有了我们今天这个展览的一个雏形。传承是第一步，它是关于过去的技术怎么样去进化；科技是第二步，它是关于这100-200年来那个工业社会到信息社会的一个科技的一个变化对设计的影响。以及到最后，我们觉得我们还要面向的是未来。那么未来要探讨的更多是设计与人与这个世界的一个关系。我们希望唤醒大家去考虑，设计其实它不是设计的这个产品的本身，它其实需要设计的是一个整个的流程，包括你可以去设计它的手法，去设计它的材料，甚至你去设计这个产品它诞生之后的一个商业的模式。那么设计师他的知识面的要求就不只是单纯说我会画图就可以了。我们有一个特别的设计师对接企业的一个案例，那我们去对接这个企业是法国的一个古法的列维斯雷斯。这次联系的这家企业，他想找的是方式是，我突破我原有作为一个面料供应商的一个角色，原来我可能只是供应高级时装、高级内衣的这样的一个产业，那是因为这个产业在缩水，需求减少，那我要去想办法去其他地方去扩展需求。那出于这个目的，我们去帮他去对接一些，除了我们今天在现场展示了的一些首饰设计师啊，还给他们对接了一些家居设计师。这个就涉及到你未来的一个商业模式，你可能不再只跟这个高定产业有关系，你需要跟其他的产业也去产生关联，然后去扩大这个需求，帮助你生存下去。所以我觉得他们能够带给传承的是一种 upgrade， 一种2.0的升级。生产技术一直都是改变我们生活样貌一个很重要的关键。生产的技术相对应出来就是你所使用的材料是什么。那在20世纪初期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有很多不同类型的新材料进来。这些新的材料在进来的时候，可能是用旧有的系统来生产的，那也有可能是用新的系统，所以就这几个不同的面向来谈。这一次的设计计划有邀请到一个科技厂商，叫做心灵三维，他们是做3维扫描。3维扫描技术乍听之下跟我们这个家居产业并没有太大的关联性，可是有趣的地方就在于说，我们怎么样去把科技把它引入到里面去。那所以这一次来讲的话，也是邀请了2个团队，然后去跟心灵三维做一个合作。
设计师所扮演的角色，他有时候会去帮我们的新的科技去想各种不同类型的应用，也可能会让新的科技开始来想象怎么样去跟不同的领域来合作。而不只是我们来跟家具企业来跟他讲说你可能往怎么走，实际上我们可以把不同背景的公司、不同背景的企业把它一起拉进来，然后让它产生出一些化学反应，诞生出来一个新的可能性。那这个是我们平台也可以未来也会发展的方向。从观念的角度或者说维度上来讨论设计，其实是有其必要的。技术是在讨论设计的 how 的问题，那么我们需要在讨论 how 之前，先来问一问 why 的问题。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有观念的这个部分。现在的社会实际上是一个信息过量的社会，变化也非常的迅速，所以其实带来的一个影响就是人的心理变得浮躁和焦虑。然后在这种背景下，其实人会更倾向于需要一些设计能够把他们带到一个情境里面，让心安静下来，然后能够安住于当下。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叫它临在设计。因为以前我们的设计其实是基于一个线性的方式在做，没有去很宏观的考量，在东西被消费以后，这些东西会怎么样。所以现在的设计其实会考虑到从使用资源到产品做出来以后再被回收这样一个过程。所以，我们用了4个例子来介绍循环经济。还有2个观念，其实上又可以说他们是在数字化这个范畴里面来探讨观念的问题。一个是我们叫它插件设计，我们不用设计出整个产品，我们在现有的产品里面，如果能够有一种相对来说比较应需而变的设计，那么这样的话，它可以让很多的现有产品变得寿命更长，或者更有意思、更符合用户的需求。开源设计是指我们把设计最核心的部分拎出来看，它其实上是一个数字文件，如何让这个数字文件成为产品，然后让它开放给全世界，这样我们可能会省去传统的制造、运输这些环节。I think that it would be a very exciting period with crazy, designs and experiments and materials coming in. All of that hoping that it will result into helping, I would say, reach a better life and make things a bit, more easier and pleasant. 今年呢，我们就让我们的设计进化整个专项小组进行了一个专题的论坛分享，将更多的理念和比较超前的思维，也包括比较独特的想法分享给整个中国市场以及中国市场的创意人、设计师还有策展人。在未来的策展当中，我们还是希望延续设计的进化这个核心，然后去发展更多的思考，希望更多的创意人参与我们的队伍，为整个行业呢做出更多的可能性和努力。